台中有一个高中的囡仔，正正伫咧庙会顶头内底行，沿路甲人讨物件食。警方接到通报了后，透过学校甲社工，才来知影讲，这个囡仔监护人是因为外妈，然后掠去关押，所以这个囡仔目前是安置伫咧儿少机构，会继续甲关怀。一个14岁姓黄的高中生，昨暝暗时啊，伫咧庙会社警的队伍内底，四个咧讨食的。庙方通报台中的警察来了解。爸爸妈妈现在在干嘛？在彰化流浪。彰化流浪？那你平常是跟谁住？我自己一个人。警方讲，这个高中生伊讲因爸母伫咧彰化咧流浪，原底咧甲照顾的外妈搁咧在家，因为手机啊歹去，无法度甲社工联络，只好甲人讨食的。警察随带去便利商店买食的机要。庙会阵头中间有一名陌生少年，沿途跟着阵头在走。经警方上前了解，该名少年为14岁，就读国中。这个查甫囡仔读的高中表示，伊目前是高中3年啊，平常时啊住伫咧中途学校。迄天是高中会考的头一天，伊并不是休学，伊一直拢是学校高度关怀的对象。其实，在学校是被照顾得还不错，但是放学之后学校看不到，那他就会经常在外面流连哦，有时候就是会在便利商店待蛮久的，这个也就是令我们很担心的地方。见到绕境活动觉得有趣，所以前往参加，并非无处可去。考量他已完成会考，社工当日安排他入住儿少住宿的机构。台中市社会局表示，这个查甫囡仔从2021年开始，就方在做是关怀个案，目前安置伫咧儿少住宿机构。每个月有领8000外的生活补助，并不是3顿无通食的情形。代志发生的迄天是拜六礼拜，等去处理的日子。后续会看伊会考的成绩，协助安排伊读高中或者是高职。记者总。